热血糖。哇哦！嗨，朋友们！这是什么啊？哇，这么大的一个箱子啊！哇，晶晶姐姐今天有的玩啦！朋友们，快和我一起把这个箱子打开吧！哇！天哪，朋友们，你们快看，这也太炫酷了吧！还有好多哎！这是什么？哇！太酷了吧！找找说明书。找到了，原来这是个坦克。哇，好酷啊！我们来安装第一步。第一步呢，就是要安装我们的轮子，一共有4个。垫片，安上轮胎，再加一个垫片。嘿呦，垫片，成功！最后一个喽。下一步呢，要安装轮子外面坦克的履带，超帅的部分就是这个。要准备好钉子哦，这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注意安全呢。另外一边也是如此。先来接上电源。哇，轮子都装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安装的是座椅。螺丝。安装我们的方向盘，放进去，插上小螺丝，嘣！坦克最帅气的部分来喽，把它装好吧。哇！这个车打开看看吧。哇！你们快看！哇，太酷了吧，朋友们！我要坐上去试一试。我可以的。前进，后退，太酷了！这个坦克真是太好玩了，朋友们，你们喜欢它吗？停下来休息会儿。如果你们也喜欢的话，记得留言告诉我哦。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！啾啾啾啾。